贱人敢砸我的场子，老子打死你！这一巴掌打你停妻再娶，猪狗不如。还有，你拿我妈临终留给我遗物去讨好这个野种的妈，孙卫国，你不仅是个吃软饭的废物，你还是个彻头彻尾的贼！你在干什么？来人啊！杀人了！我沈家的东西，我宁愿砸成粉末，也绝不留给畜生！赵哥，这500块钱你拿着，回乡好好养风湿。这5年你给厂里出力，辛苦了。嫂子，这5年谢谢您的大恩大德，连我老伴动手术的钱都是您连夜冒雨垫的。陈厂长当时还骂您败家。一个破开车的盲流子，你当活祖宗供着呢？嫂子，我对不住您。陈厂长那辆绿色的解放牌大卡车，副驾驶的坐垫下面被他找人焊了一个铁皮暗格。暗格？您得空自己去查查吧。果然垫高了一块。这到底是什么？省城纺织厂背后老胡同独院平房，户主苏小凤。苏小凤是谁？孙卫国天天在饭桌上跟我哭穷，说厂里资金吃紧，居然在省城给别的女人全款买了套院子。每月15号雷打不动汇款50块，3年了，一笔没断过。厂里女工熬瞎了眼睛，1个月才挣30块，她拿工人的血汗钱去养外食。肚子，孙卫国，你竟然连孩子都有了！我替你背了5年不能生的黑锅。时代弄潮儿的新家，宝贝，等你和孩子。好一个时代弄潮儿！孙卫国，你花着我的钱养野种，我让你连本带利全吐出来！拿去洗洗，全是烟味儿。愣着干啥？我这在外面累死累活跑了一天，连口热水都喝不上。你这当媳妇的怎么越当越回去了？你去省城跑业务了？那是，今天省城的大关系打通了，下周新厂房剪彩，顺便给我妈办60大寿，咱们就是全县第1的纳税大户。你以后也打扮打扮，别总像个村妇，丢我的脸。这不是我的蛤蜊油，这是苏小凤的味道。好啊，下周的寿宴我一定帮你办得风风光光。这是什么？喏，路过供销社，顺手买的，生日快乐啊！上周我30岁生日，你用2个2毛钱的塑料发卡打发我，转头就给那个女人买120块的手表。5年的夫妻情分是你自己做没的。孙卫国，准备好倾家荡产吧。知夏，查清楚了，苏小凤现在就在省城养胎，预产期就在下个月。
孙卫国这3年通过阴阳账往他折子里存了1万多块，他抽干了厂子的血。最毒的是这个，他悄悄找镇上写状子的吴老头，拟了一份离婚财产分割条。当年他连罚款都交不起，是我卖了外婆的银镯子，凑了3000块给他起家，现在想拿200块钱把我扫地出门。他打算等苏小峰生了儿子，就彻底转移资金，逼你签字。之夏，你打算怎么办？他不是下周要办寿宴和剪彩吗？红姐，帮我联系省纺织总厂的李厂长。你要动你爷爷留下的配额批条？既然他想让我净身出户，那我就先断了他的棉纱，掐死他的活路。这场寿宴，我要让他身败名裂。之夏，就是那家。这燕窝炖得太老了，耀东可是花了80块钱1两买的，弄坏了你赔得起吗？80块1两，厂里女工2个月的工资。你别吃了，我没真死吃吗？那是我妈临终前留给我的手镯，孙卫国说不小心摔碎了，原来是拿来讨好这个贱人。我想要这个，这些全包起来。哦，对了，我看那边那台烟牌缝纫机不错，一起送到我院子里，给我垫桌角。哎呦，太太真阔气，一共是680块。680块？孙卫国昨天还在厂里说账上没钱，停了工人的高温补贴。那是人兴服装厂的财务公章。孙卫竟然把厂里的财务大权交到了一个外事手里。我托银行的关系查了这3年的流水，之下红星价官厂已经被彻底掏空了，每个月都在大额往外转账。不仅如此，孙卫国为了下周充脸面办他妈的60大寿和新厂房剪彩，上个月甚至去借了民间的高利贷，整整15000块的死他把厂子抵押了。他疯了，5年心血全成了一个空壳。最可怕的不是这个，之夏，你看最后一份文件，高利贷的抵押担保人那一栏，孙悟强伪造了你的签字，他是想让那个贱人卷钱跑路，让你背着15000块的高利贷，把你活活逼死啊！陈厂长放心，这份离婚协议我保证写的滴水不漏，必须加上女方自愿承担红星服装厂所有后续债务这一条。那财产怎么分？总得给点补偿做做样子，不然到了工商局不好过审啊。哼，补偿？他一个下不出蛋的母鸡还想要钱？当年他陪嫁的那台旧缝纫机让他搬走，再给他200块钱现金，算是这5年他给我洗衣做饭的保姆费。等月娇生了儿子，我就把这协议甩他脸上，让他滚到大街上要饭去。下周我妈60大寿，加上新厂房剪卡，县里的头脸人物都要有，摆20桌，菜必须硬，拿这10块钱去安排。20桌硬菜，10块钱连买2只鸡都不够。你还敢跟我算账了？我养了你5年，这点小事都办不好，钱不够你自己回娘家借。我告诉你，孙秀和，下周对我极其重要，我未来的大客户都要来。要是砸了场子，我立刻让你净身出户，滚出陈家！让我净身出户，背15000块的烂账。孙卫国，你真当我是5年前那个任你拿捏的村姑吗？第1阶段的忍气吞声结束，孙卫了，下周的寿宴，我一定给你办一场风风光光的葬。支架换上。这是省城现在最流行的款式，大老板才穿得起。5年了，我连一件不带补丁的衣服都没穿过。你本就是沈家的大小姐，是孙卫国把你熬成了村妇。去省纺织总厂，我要拿回属于我的骑士。哎呦，这位女老板，您找谁？我找李厂长。
我是红星服装厂的，来谈下半年的棉纱配额。红星厂那不是孙卫国陈厂长的地盘吗？你谁呀？我是他妻子苏秀禾。哦，你就是那个大字不识一个，天天在家洗衣服的黄脸婆呀！穿上龙袍也不像太子。去，我们只认陈厂长的字，女人少出来掺和男人的买卖。王科长，瞎了你的狗眼！红星厂能拿总厂的配额，靠的是我沈家的人脉。反了你了！保安，把这个疯婆子给我轰出去！不用你轰，耽误了总厂的计划，我看你头上的乌纱帽还能戴几天。厂长，这疯婆子硬闯！胡闹！你是哪个单位的？懂不懂规矩？这是沈老哥的证件，你是知夏。李叔，当年我外公在车间火灾里把您推出来，自己却落下了残疾。这本工作证，您说只要拿出来，就答应沈家一个条件。孩子啊，这些年我一直想报恩，可孙卫国那小子每次来拿棉纱，都说你在乡下养病。孙卫国在省城养了外室，还打算伪造债务逼我净身出户。我今天来是要收回我外公留给我的棉纱独家配额。从明天起，总厂的棉纱只能供给我苏秀禾个人的户。这个畜生！知夏，你放心，只要有李叔在，孙卫国休想从我这儿拿走一根线头。孙卫国，断奶的滋味好受吗？等明天寿宴一办，我孙卫国就是全县的首富。沈家那个死鬼老头的面子早就用光了。现在总厂的王科长是我用真金白银喂饱的亲兄弟，他苏秀禾还真当自己是盘菜。陈厂长，不好了！总厂的保安把咱们的车全赶出来了！放屁！我跟王科长刚喝过酒。王科长已经被停职了。李厂长亲自下的红头文件，说从今天起，红星厂的棉纱配额是0，一根线都不给咱们发呀！咱们的生产线要断了！哎呦呦！耀东老弟啊，你这批秋装要是供不上，违约金可是个天文数字。王哥您放心，货绝对没问题。明天剪彩，您一定来喝杯喜酒。你谁啊？我是红星厂的原始大股东苏秀禾。我是红星厂的原始大股东苏秀禾。王经理，孙秀禾的厂子原料已经被彻底切断了，他现在就是个空壳。你今天签了这个字，下个月全省百货的柜台就要开天窗，这笔巨额损失，你担得起？孙卫国，你个孙子敢拿空壳工厂骗我，合同作废！沈总，您手里捏着总厂的货，您说这生意该怎么做？耀东，明天寿宴，你真的要把那个黄脸婆赶出去？明天过后，你就什么都没。棺材已经备好，明天我亲自送你上路。哼，苏秀禾，明天就是我妈的60大寿和新昌坊剪彩，县里的王副县长、百货大楼的王经理都要来。你明天给我穿得体一点，别像个叫花子一样丢我的脸。好，记住，明天你唯一的任务就是端茶倒水伺候好我妈。要是赶出一点岔子，别怪我不念这5年的夫妻情分。孙卫国，明天这份协议，我会让你跪在地上求我亲。动作快点儿，这可是我儿子花大价钱办的。哎，那个苏秀禾死哪儿去了？还不赶紧滚过来给我倒水！知夏，这老妖婆太欺负人了，你打算什么时候动手？不急，戏台子刚打好，主角还没上场。婆婆，今天这份大礼，希望您老人家能受得住。陈厂长，你今天办这么大排场，却拖欠了我们3个月的工资，我家孩子等着交学费呢，今天必须给个说法！滚！今天是什么日子？你们敢来闹事？保安，把这群叫花子给我轰出去！
别闹，等会儿剪彩仪式上，只要孙卫国敢掏出剪刀，你们就冲进去要钱，我保证今天让你们拿到双倍工资。感谢各位领导、各位客商来参加家母的寿宴。今天我们红星厂不但要剪彩，我个人还要宣布一件大喜事。这不是陈厂长的媳妇儿啊？这女人是谁？怎么还怀着孕？哎呦，我的乖乖，你可算来了！慢点走，千万别惊动了我陈家的大胖孙子。廖董，你不是说今天这主桌只有陈家的女主人才配坐吗？怎么什么阿猫阿狗都在这里碍眼？没长眼睛吗？没看见月娇怀着我们陈家的长孙，还不赶紧滚去后厨洗碗？苏秀禾，既然今天大家都看见了，我也就不瞒着了。你这只下不出蛋的母鸡根本配不上我。签了这份净身出户协议，拿着你的200块钱滚出陈家！孙卫国，这婚我当然离，不过在签字之前，我们是不是该算算你欠我的钱？欠你的钱？你一个村妇，吃我的喝我的，老子欠你什么？欠我什么？你用厂里的公款，在省城给他全款买的独院平房，你3年里瞒着我转移的12000块阴阳账，还有，你拿我妈临终留给我遗物去讨好这个野种的妈，孙卫国，你不仅是个吃软饭的废物，你还是个彻头彻尾的贼！嘿，表面上是个老实，背地里拿着老婆的陪嫁养小三儿。就是，连自己亲妈的寿宴都能弄成这副德行，这种人的厂子谁敢合作？苏秀禾，你个贱人，敢砸我的场子，老子打死你！这一巴掌打你停妻再娶，猪狗不如。你敢打我儿子？男人逢场作戏怎么了？月娇肚子里怀的可是我陈家的长孙，生不出蛋的废铁就该滚回乡下。就是调动爱的事物，你那只破镯子戴在我手上才是物尽其用。物尽其用，你配吗？啊！你想干什么？来人啊！杀人了！我沈家的东西，我宁愿砸成粉末，也绝不留给畜生。保安，保安，保安死哪儿去了？给我把这个疯婆子绑起来扔出去！我今天必须把厂房剪彩办完。剪彩，孙卫国，你的厂子从今天起，连一根线头别想一半。你捡个空气吗？你少在这里虚张声势！我跟省纺织总厂的合同，看清楚，李厂长亲自签发，不仅钻供，还要追究你这3年冒用我沈家名义骗取配额的法律责任。耀东，你起来啊！断了棉纱怕什么？我们不是还有百货大楼的100万统购合同吗？我月经扣死那个黄脸婆！孙卫国，你个骗子！你敢拿一个断了原料的空壳厂来忽悠我？
王哥，你听我解释，我马上能找到新棉纱。滚开！鉴于你隐瞒工厂重大危机，涉嫌商业欺诈，百货大楼现在正式单方面撕毁合同。根据协议，你必须在3天内赔偿我们3万块的违约金，否则法庭见。孙卫国在纽哈省城养小老婆买大院子，却拖欠我们3个月的血汗钱。没钱，厂里账上没钱了。没钱？你昨天还跟我说账上有几万块的流动资金，钱呢？我儿子的奶粉钱呢？他的钱当然是拿去填那个无底洞了。苏秀和，你闭嘴！你闭嘴！苏小凤，你还做着厂长夫人的美梦呢。你这好老公为了今天这场充场面的寿宴，上个月偷偷去借了民间导向的印子钱，整整15000块。15000，高利贷！他把厂房抵押了，连同着下半辈子的命都得进军。孙卫国，排场挺大呀，欠老子的15000块加3000块利息，今天是不是该结清了？18000，今天要是见不到钱，我就卸了你这条胳膊！找他！那份抵押合同上有我老婆苏秀和的签字，她是红星厂的法人代表，这笔账该她还。八脸哥是吧？你看清楚这是什么？我现在是省纺织总厂李厂长亲自保的独家供货商，百货大蜡的王经理就在这儿坐着。你今天敢碰我一根头发，明天省局的公安就能端了你的老巢，让你们这群放印子钱的下半辈子都在大牢里蹲着。冤有头债有主，那份伪造的合同只能找签字的人，谁借的钱你找谁。月娇，你把折子里的那1万块钱先拿出来救急，等我缓过来，我一定加倍还你。你做梦！那是我儿子的营养费。你个废物，连几根棉纱都搞不到，还惹上高利贷，你想害死我们娘俩吗？你个丧门星！我儿子给你全款买了院子，赶紧拿钱出来救我儿子！就你们这破落户，也配让我苏小凤倒贴钱？孙卫国，这就是你千挑万选的时代弄潮儿的新家。之夏，老婆，我错了，你救救我！看在5年夫妻的份上，你把手里的棉纱配额拿出来，我们还能东山再起。救你可以啊，把这份字签了。第一，两人即刻离婚。第二，红星厂所有的地皮、厂房、设备全部无偿转让到我苏秀和名下。只要你签了，门外那些要债的工人，我替你平。苏秀和，你够狠！你想吞我的厂子？你不签也行，反正厂子现在连1根线都进不来，百货大楼还要告你赔3万。至于这位八脸哥的刀，你自己收着。我说10声，10、9。对呀，红星厂现在就是个死局，没有原料，面临巨额违约，这就是个炸弹。我把厂子甩给他，3万的违约金和工人的死账就全是他的了。苏秀和，你以为你赢了？一个没有棉纱的烂摊子，加上几10号等着要工资的吸血鬼，老子看你怎么死！老子今天就净身出户给你看！你笑个屁！厂子没了，你现在连个抵押物都没有。老子给你3天时间，把那18000的本息拿出来，不然卸你2条腿。存折，月娇手里还有1万块钱存折。
各位师傅，从今天起，红星发光厂改姓沈。我知道大家3个月没发工资，家里揭不开锅。红姐，这里是2万块现金，是我用总厂的配额批条找王经理提前预支的货款。今天欠所有人的工资1分不少，当场结清。发工资有什么用？你还得赔百货大楼的违约金。既然红星厂回到了沈总手里，我们的新统购合同正式生效，违约金自然作废。这不可能！就算有钱，没有棉纱你也开不了工。沈总，省纺织总厂特批的第1批200匹特级棉纱安全送到，开工。你在干什么？滚开！你浑身臭，你别碰我！高利贷追到寿宴上去了，你厂子也没了，我不走难道留下来替你备战吗？贱人，这3年老子在你身上砸了1万多块钱，全都拿出来，我去还高利贷，不然我们都得死！这是我儿子的钱，你一无所有的废物，别想动1分！这个婊子，一点不要脸！兔子，我的兔子，苏卫国，你个畜生，救救我的儿子！产妇大出血，命保住了，是个女孩。不过因为是早产加上撞击，孩子先天体弱。女孩，我盼了3年的大胖孙子是个赔钱货！完了，全完了！陈厂长，恭喜当爹啊！既然生了，那咱们的账是不是该算算？大家听好，从今天起，厂里废除死工资，实行计件制，多劳多得，上不封顶。谁能一天采出50件衣服，我当场发奖金！沈总，神了！您设计的这批带有垫肩的蝙蝠衫，在省城百货刚上架2个小时就被抢空了。这是下一批货的定金5万块。沈总，您现在可是省城服装界的财神爷了。孙卫国，你要死自己去死，我才22岁，绝不陪你下地狱。推我从后门出去，送我上路口的黑大妈。苏小凤，你个贱人出来！你把钱还我！沈厂长，老婆带着钱跑了。八哥，钱被那贱人卷走了，我用孩子抵债，这孩子长大了能卖钱，求求你再宽限我几天。畜生不如的东西，连自己亲生闺女都卖。老子虽然是混道上的，也嫌你脏。既然没钱，那就按道上的规矩，卸他一条腿。快点拉！今天这车拉不完，连烧干水都没得喝。我是陈厂长，我是全县首富啊！你们不能这么对我。首富？进了这西山煤窑，你连条狗都不如。取钱，把里面的1万块钱全给我取出来，我要买去南方的火车票。白小姐是吧？不好意思，这笔钱你取不走。凭什么？这是我老公的账户，存折在我手里，凭什么不给取？你们想黑我的钱？这笔钱已经被省法院强制冻结了。户主孙债国涉嫌重大商业违约，并背负巨额民间债务，
法院已经查封了他名下所有的隐匿资产。喂，保卫科吗？这里有个孙卫国债务案的关联人，把他扣下移交工商局。我废除了以前小作坊式的混乱生产，引入了跨时代的 U 型流水线，裁剪、锁边、缝合无缝衔接，残耗频率不到1%。不可思议，在80年代的中国内地，竟然有如此高效的现代化工业管理。沈总，这效率比以前孙卫国管的时候高了整整5倍啊！沈女士，您的实力征服了我。我代表外贸局正式向知夏化妆厂下达10万美元的出口创营订单，但前提是您敢去今年的广交会上和全国的大厂比一比吗？不仅敢比，我还要拿下今年广卫会的金奖。靓女，一个人啊？要不要跟我去彭州特区发大财啊？我可是大老板。大老板，我愿意去，只要能离开这里，我什么都干。去特区要办边防证的，我看你这块表不错，先拿来当疏通费了。哪来的破落路，一身的穷酸臭味儿，还想去特区发财？下辈子吧。我要出去，我要去找苏秀英，她有钱，她能救我。别过来！好，来了西山还想跑？大哥，我老婆是首富苏秀仪，你让我打个电话，她会拿1万块钱来赎我的。苏首富，人家明天就要去广州开大奔了，你算什么东西？把他另一条腿也给我打断！一个干不了活的废人，留着浪费粮食，扔到外面大马路上，让他像野狗一样自生自灭。哼！沈总，您拿下的外汇订单，救活了咱们全县的经济啊！镇长，您太客气了。秀禾，秀禾，秀禾，秀禾。知夏，老婆，我错了，我被黑煤窑折磨成了残废。你看在过去5年的份上，给我口饭吃。哪来的叫花子，敢冲撞沈总？孙卫国，这10块钱是你当年施舍给我的办酒钱，今天我还给你。埋伏草溪，别脏了镇上的路。找死！还给我！别！不，苏小凤，你个贱人怎么变成这副鬼样子了？孙卫国，是你这个畜生！贱人！你卷走我的救命钱跑路，害我被打断腿卖去黑煤条，我要杀了你！那是我的钱，要不是你惹上高利贷，我会被人卖去黑砖窑给人当工期。我这脸就是被那些畜生拿烟头烫的，我死了你！
让我们共同祝贺知夏集团商业大厦正式落成。那本该是我的，那原本全是我的。凭什么？凭什么他能当首富，我却要在这吃垃圾？赵哥，风湿好些了吗？沈总，要不是您出钱送我去大医院治病，还给我安排高级疗养院，我这把老骨头早没了。赵哥，当年你拼死给我报信的恩情，我记一辈子。今天我宣布，老赵的儿子赵小军正式成为知夏集团的合伙人，持有集团5%的原始股份。他当年最看不起的开车的盲流子，如今成了他永生无法理及的大老板。钱，我有钱了，我可以去买热包子吃了。拿来吧你，我要去买药。把钱还我！那是我老婆给我的钱。去死吧，老废物！我的钱是我的，我能买大肉包子了！大胖儿子，我的长孙，我老公是全县首富。哪来的疯婆娘，一身的脏病！快走，快走！本省著名女企业家苏秀禾今日正式宣布，知夏集团进军全国零售业，借美业。那是我的，那本来应该是我的。传统的代理模式太慢了，我们要利用这5年积累的资金，在全国各省会核心商圈直接开设直营超级旗舰店。沈总，这相当于把渠道利润全部攥在自己手里，这在咱们这行可是破天荒的创举。不仅如此，引入最新的危机管理比计算机，打通从仓储到门店的数据里。我要让知夏集团成为这个时代不可逾越的商业帝国。孙卫国，你费尽心机想抢夺的，不过是我随手丢弃的残渣。瘸子，滚开点，别挡着我捡瓶子！让我们热烈祝贺知夏集团成为全省首批完成股份制改革的民营企业。我们的沈董事长即将前往上海证券交易所。哇！
沈董，我们该去见下一位跨国投资人了。在这个激荡的时代，女人唯一的底牌就是将人生的方向盘死死地握在自己手里。